大家好，今日嚟到第六日嘅行程啦。我哋早上当地时间11点集合，食咗个晏之后就去咗地毡村，之后去地下教堂，然后去咗珠宝店，去埋仙境烟枪之后咧，先至去食晚餐。今日嘅晚餐之后仲有活动，就系去欣赏肚皮舞。虽然我觉得个肚皮舞真系麻麻地，因为嗰个场地咧有好多要你俾贴士啊，或者去客人得闲过嚟喺你面前跳舞，你唔俾钱佢唔走嘅情况，所以我对呢个夜总会嘅感觉真系麻麻地啊。而家嚟介绍一下地毡村啦。其实土耳其嘅地毡村我系觉得几值得去嘅。土耳其嘅地毡同其他地方嘅地毡有啲咩特别之处呢？就系佢系用人手双线编织嘅。如果你系用单线编织嘅话咧，啲线就好容易甩。咁当地嗰个负责人咧亦都有示范俾我哋睇双织同埋单织嗰个情况有啲咩唔同嘅。咁我哋就发现哦，原来双织嘅话咧，其实真系实好多，嗰个线咧系好难会甩嘅。我哋入到去之后咧，佢都有好多作品俾我哋欣赏噶。我哋甚至乎可以除咗鞋，赤脚踩上去感受唔同质地、唔同编织方法整成嘅地毡究竟有啲咩嘅唔同嘅感觉。在这里制作地毡有几种材料的，包括是纯丝的地毡，最贵细细一幅都要1000万美金。跟着有纯棉的，纯棉是相对比较便宜，但是也都有同丝差不多的效果，所以有不少人在价钱的因素底下会购买纯棉的地毡回家的。跟着就会有羊毛的，羊毛它就分了山羊毛和小羔羊的。之后就有些是混合型的，包括有棉加丝或者是棉加羊毛这样。我们踩上去的地毡之后呢，真的发现贵呢是真的有好东西的。因为用纯丝制成的地毡踩下去是特别滑的，但如果是最便宜的羊毛呢，踩上去就会有一些好像按摩鞋鞋地的感觉，有些似踩在沙上面的。就是因为呢羊毛的线比较粗，它编织不能够很密，但丝不同，丝非常幼细，所以在相同的双线编织底下呢，丝的密度比较高，它所织的那个是不是叫格数呢，即是它织的那个针呢，就相同的 size 就会比羊毛织的那个针呢是多很多，也都最后会导致到我们感觉摸上去的时候呢，丝是比羊毛更加柔软、更加舒服、更加滑的。除了踩上去感受不同质地的地毡的感觉之外，我们还欣赏了飞毡，即刻有想起迪士尼的阿拉丁飞毡，是不是？其实呢，它所谓的飞毡是有得变颜色的。为什么呢？因为逆向毛和顺向毛它整成了不同的颜色，这个天然的色彩来的，即是它一飞一转，本来是粉红色的可能会变成暗红色，本来是紫色的可能会变成浅蓝色或者深蓝色。跟着呢，它很好，即是放完地毡下来之后呢，给我们尝试一下去转，我们都自己试一下究竟一转的时候它是不是真的能够变色呢，究竟是怎样整成的呢。我们那时候一开始觉得哦，好像 magic 一样，好像魔法一样，但原来呢它就是顺毛逆毛的方向不同，导致到个变色又不同。我们自己也都亲身试过转下那个飞毡，真的很好玩的。因为我唔记得咗贴地下教堂嘅相啊，所以呢本日记咧就直接跳咗去仙境烟枪嗰度，到到下一日嘅日记先至将地下教堂同埋地下城连埋一齐嚟讲。仙境烟枪其实就系其中一个景点名嚟嘅，佢系喺奇石林范围之内嘅。所谓嘅奇石林就系因为两次唔同嘅火山爆发，导致造成咗土耳其嘅一啲独特嘅地貌，那个地貌好广阔。它好像一些很奇怪的石头出现了，因为地方广阔，就好像森林一样，所以就叫做奇石林了。奇石林里面的石头就好像一支支的蘑菇一样，远看的话你可能会想象得到是小精灵居住的地方，是一个很奇幻的地貌来的。而家仙境烟枪呢一带咧，佢石头上面嗰啲窿已经系俾人要嚟喺度影相啦，又或者系要嚟做咗一啲纪念品店，大家可以行上去买下嘢啊，睇下喺高空望落去嘅感觉。
其石林的范围真的很广，我们有几个景点呢都是围绕其石林这个范围的，包括我刚才忘记了黐上的地下教堂，现在来到的这个仙境烟窗。我们看其石林呢有几种方法的，第一个就是好像我这样走进去看啦，第二呢就是坐四驱车，当然这个自费项目啦，因为它太大了，而旅游巴不能够进去这些小山路，所以呢就需要一架四驱车带你去不同的景点拍下照，看看另类的石头啦。因为我们现在去的地方只不过是最普通的那只，有一些是粉红色的石头呢就要坐四驱车才去到看的。第三种方式就是坐热气球从高空俯瞰，这个是自费项目来的，但不是每一日都可以坐到热气球，因为热气球比较危险，要好看天气的。如果是坐得到的话，就要早上三点多去到当地，甚至乎是去到当地才知道那天因为天气关系所以飞不到。如果真的有机会坐到热气球的话，相信你都是一个幸运的人了。到了第七日了，我们首先去了地下城，之后去希烈村，去完希烈村就去盐湖，吃完个中午饭就去国父纪念馆，之后就回酒店焗桑拿。因为昨日的行程忘记了讲地下教堂，所以今次就将地下教堂和地下城夹埋嚟一起讲，再加上嘅地下城嘅相咧，其实我冇晒到出嚟嘅，咁所以将佢哋两个夹埋一起嚟讲咧，真系冇乜问题嘅。地下教堂同埋地下城其实都系有相似嘅地方。先讲地下教堂啦，当时系基督教被迫害，为咗保持自己嘅信仰咧，就去到好偏远嘅地方。咁啱嗰度有好多山，记唔记得头先讲嘅关于其石林嘅地形咧？所以佢哋就去到其石林嗰度。在山上面挖窿在入面居住的，他们就在入面建了一些教堂。当地的教堂呢主要是有两种，第一呢就是用红色的颜料在上面画一些有跟宗教有关的符号，第二类呢就是彩绘，他们用了不同的颜色在画出来的山窿里面呢就画满了关于圣经故事的绘图。他们不是随便画一个山窿就算的，那些山窿入面呢其实都是有不同的房间，也都有一些的圆顶设计的。地下城和地下教堂是有点似的，不过地下城更加像一个城市，它有很多个石门，也都有厨房、有房间、有不同的骨头炉。这些骨头炉就是希望如果真的有追兵追到来要找他们呢，就可以挡一挡的时间给他们，可能因为他们不熟悉那里的地形嘛，好像矮豆一样，咁真正熟悉住喺入边嘅地方，就可以揾一条正确嘅路迅速走啦。佢哋仲好犀利噶，譬如相距两公里嘅两座地下城咧，相对嚟讲距离都系比较近嘅。佢哋就会将两座城之间咧划一个地道，令到真系有一方要走啦，就可以顺住呢个地道跑到去另外一座城度就避难嘅。好，之后我哋嚟到希烈村，呢条村入面咧仲有好多当地人嘅。他们的小朋友呢不会出去读书的，虽然土耳其是有免费教育啦，但是这条村比较偏僻，钱不多，所以他们的大人呢不会给小朋友出去读书的。这些小朋友其实可以在有游客来的时候塞点钱给他们啦，又或者是小朋友买的东西总是会比较多人买的，所以他们就不送他们读书，叫他们留在村里面帮手买东西的。我们就入到这条村呢，就会见到有很多的小朋友在这里玩啦，在这里卖东西。一开始呢不知道原来他们是赚钱啊，或者是跟我们玩呢是想我们给钱他的，后来才知道这件事，其实都觉得是挺心酸的，因为始终读书有知识才可以改变到一个人，不要说去改变他的社会阶层啦，但起码有知识有学历，你的眼界阔了之后，其实你可以有更加多的方式帮爸爸妈妈赚钱，又或者去出去其他地方去不同的世界去闯。所以见到啲小朋友在这里玩啊，问我们拿钱啊，其实都真的觉得很心酸的。来到这个希烈村，其实看的都是其石林的地貌，当地有不少的山窿已经变了做是纪念铺啦，又或者是改建成为酒店，可以租给人住，体验一下当时究竟在石窿里面生活是怎样。
咁當然冇真係原始石窿生活咁簡陋啦，但係作為酒店嘅話咧，呢度就真係相對簡陋嘅，水啊、電啊都好有限。之後我哋嚟到陶之鹽湖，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呢度係土耳其入邊第二大嘅鹽湖嚟嘅。呢、這個鹽湖比較出名咧，就係佢有天空之鏡之稱。天氣好的時候，剛剛落完雨，水分充足就可以見到湖面反射到天空的景象，就好像是天空之鏡一樣的。我們今次來到非常好，因為去鹽湖的途中落了一場大雨，但是我們去到鹽湖有陽光普照，所以我們能夠看到很漂亮的倒影。但是不知道是不是因為我的技術問題，所以我拍出來就不是很覺得有倒影這件事，就唔見到，即唔能夠好似網上面影相睇到嘅咁靚咯。我哋第七日嘅行程就差唔多結束啦，我哋下期片再見啦。